可以去看整个项目啊。首先里面这个大的轮播呢，其实好像只有这一个地方用得到，就暂时可以不分装了啊。就找到咱们刚才命名的这个 banner 元素嘛。你先把它里面那个 image 啊给个尺寸看一看，比如说宽度至少我们给成一个100%，高度先不管，咱们看一看能不能出来，还不能出来。image 高度，来个1000 UPX 啊，哎，这个有点反应了，是吧？有点反应了，是不是可以了呀？可以了。那你说这怎么一半截呢？就默认它这个容器其实也有高度的，明白吧？两个容器也有这个固定高度啊，所以说你需要把这个 swiper 啊，把这个 swiper item 这个尺寸呢要调一下，主要是这个跟这个是吧？稍微调一下，所以这你可以去这么写，banner 它本身就是 swiper 嘛，把它高度你可以弄成1000，以它里面的那个自己自带的这个 swiper item 这个组件标签啊，它高度跟它要一样啊，但你高度你可以统一用这个100%之类的也行，是吧？来一下，是不是搞定了啊？那未来我们说你有多少图片的话呢，你只需要去便利谁呢？便利这个，注意，不是便利这个啊。一个 swiper item 代表的是一个轮播元素，所以给大家上来这个来个 v4， 选这个回车啊，然后在这儿我们说直接来一个，暂时先来个3吧，生成3张，咱们先看一看，图片暂时先不替换啊。那你看这样滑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切了？只是它底部这个激活效果是不是也是灰色的？是不是看不太清啊？看不太清啊！你可以去观察它设计图里面这个激活效果里面，跟咱们这个是不是一样啊？人家你看激活之后颜色是不是有点不同？能发现吗？啊，激活之后，非激活状态似乎是个黑色半透明，这个就不用管了，看不见反正哈。激活之后是不是一个淡黄色？这颜色你稍微做一个提取啊。在这儿，它基本上这个颜色嘛。那怎么配置呢？我们自然在这个组件里面，它支持配置项。你看在这儿看到啊，是不是有个这个玩意儿吧 ？Active Color 是不是当前选中指点的颜色？默认是个黑色，就把这个只要一改就搞定了。Indicator Active Color 改一下。那在这儿你只需要像这个什么，这个玩意儿好像默认就是 True 吧？就这个意思就是说底部的指示点是否显示嘛，是吧 ？Auto Play 自动轮播这个是，还有这个什么时间，这咱们这些咱们不要了啊，太多了是吧？我们加一个叫做什么 Indicator Active Color， 里面是不是放一个咱们刚才取过来的这个颜色啊？那么这你保存，能看清吗？激活之后这个颜色是不是就已经可以了？那可以说这个结构跟咱们设计图里面就一模一样，是吧？就行了。就 swiper 这块就搞定了，它呢用起来也比较简单啊，再加上咱们这个编辑器这个提示功能的加持，就写起来非常快啊，写起来非常快。好了，这一块我们也就搞定了。